越勤劳，也得提起张鲁大足迹，继续推向阶级色彩的那下一行，是难言懂的悟，飘向国外的树，沉默的对我哭诉，是没看见旁的圆形广场，回家即是悲伤，愿我花到回长微凉，无人马只剩下思念的白黄，醒了在维多利亚的月光下，血色的铠甲，折射的手枪，交配的手掌，融化的蜡像，谁不在场，烛光向上，破坏的假象，矛盾都梦到堆积的真相，证据被完美埋葬，那丑陋树干紧张的嘴角上扬，雪落石化一层枯藤，插手中场，我会轻上雪上，神奇的光，风干最后一行忧伤，黑色的墨染上了。小红书。